看到没有啊？就这滑到这边，一直抠过来，这边发现2条尾巴了，看到没有？是2个尾巴，好久没抠的2个尾巴同时在一起。虽然说鳝鱼不怎么大，哎耶，这个大烂零头，还过子跑过子的，你看，大烂零头分动跑了，哎，收，来2条啊，虽然说不是很大。